我们先解决，因为丽菲问的很好，她就说其实常常那个洗鼻器那个黏膜会不会变薄？对，其实小朋友我们大家爸爸妈妈抱怨担心的都是一个是咳嗽，一个是鼻水、鼻涕、鼻塞。那鼻水、鼻涕、鼻塞真的是委屈，为什么？宝宝心里苦，但是他没有办法讲。你想想看，年龄小，可能在1岁以前，他根本不懂得讲啊，不懂得表达。假如他的鼻涕很多。可是他睡得不错，我会建议让他睡就好了。但是他如果说睡觉睡到半夜在那边嘻嘻哈哈的，根本睡不好，或者说白天的时候就2坨鼻涕在那里，一直用嘴巴呼吸，感觉他生活过得很辛苦。我会建议可以用吸鼻涕的机器，或者说用那种把布型的，设法帮他把鼻涕清除掉。那有的时候那些鼻涕比较浓稠，甚至变成鼻屎。我会建议可以用棉花棒沾一点点生理食盐水，稍微帮它浸润，稍微帮它湿润，然后也是一样帮它清除，帮它吸出来。再来，如果鼻涕非常非常的浓，而且你醒完又有，醒完又有，刚刚讲了吸鼻涕吸完之后，有些比较浓稠积在里面，还可以用洗鼻子，这个也是可以的。但是记得小朋友一开始会挣扎，初期不大习惯，力道也不要太强，因为你瞬间大力的力道有可能也会让他呛到之外，也可能会影响到耳朵。但是如果你是很温和的水分进去，让它进去流出来，进去流出来，其实洗鼻子在外国的文献里面，针对鼻塞、鼻涕还是有一些效果，甚至于对过敏性鼻炎。它的鼻纤毛的运作不正常也有帮忙。那个龙眼水，因为盐水真的是很长，我们小时候也常常有听到，每个时候都说盐水这样。其实那也是一个呼吸道的湿润动作啦。那我们如果你只是用单纯的这个自来水。其实你会觉得呼吸道刺激比较严重。那如果说加一点点盐巴，就等于有一点点那个食盐水的效果是有效。至于说一天次数几次我是觉得就是1天2次以内应该还可以，量多可以偶尔再加。但是你说陈医师，我大概1个小时冲一次，冲到他哇哇叫，冲到他流鼻血，那个倒是不必要。那个冲太用力，以洗鼻子的角度来讲，不管是生理食盐水还是稍微浓度高一点的，其实结果都一样，就重点还是把脏东西清除掉，这是物理性的。至于那个漱喉咙，那个其实是暂时的啦，就是因为你的那个盐分很浓嘛，所以好像有让你的喉咙消肿的感觉，因为它会把水吸出来，而且就会觉得刺好像有效这样。对，但那个效果大概就几分钟就过去了，当下可能比较舒服，但没有真的细菌就死掉或病毒死掉了，到没有那个功能。可是像在感冒的时候，通常伴随的就是发烧。那我们其实对发烧也会比较紧张一点。那到底我们这个退烧药什么时候要用？这个2个极端都不 OK 有一种极端就是看到温度稍微超过38.01，它就要用这样子。那也有另外一个极端，就是说因为发烧本身。最近的我们卫教常常都说发烧其实对身体抵抗力是还不错啊，所以不要轻易的退烧，他就硬盯啊，40度他还是盯，小孩都已经烧了在地上都快着火，他还是想说你正在打仗，加油努力啊，免疫系统这个能够把细菌杀死，这里我觉得太夸，这2个极端我们都不可取，那我们取在中间点，那中间点是哪里呢？其实。没有一个标准的数字，但是如果真正要讲说我们在意的点，应该是说你的孩子哪一个温度开始精神不好，那吃了以后不是说只是把温度降下来就开心，我们是让他降温之后观察精神活动力，退烧睡了一个觉起来，妈妈我要吃东西，或者是我要看这个，我要看那个，我要那个，那你就表示这个疾病目前暂时不用跑急诊跑医院，但如果说今天你退了烧，然后明明量起来温度已经掉了1度1度半，可是他还是整个人很不舒服。你就知道这可能疾病在恶化，你就可能要赶快送医。所以退烧的目的是观察精神活动力，跟让孩子舒服一点，并不是只是要把温度降低。像我刚刚说，温差一大，他就会开始从起床那时候就一直狂打喷嚏。所以我后来发现，只要他4、5点，差不多就是4、5点了，就是变比较冷，温差那时候，我就会听到他一直在打喷嚏，我就会醒来了。醒来之后呢，我就会床头在那摸那个女生喜欢用那个温感的眼罩，我把它打开，然后把它敷在她的鼻子上面，就是让她温温的，不会让她觉得太冷，因为她接触到冷空气。真的，你雇5个还不够，不是因为主因就是像我刚刚前面讲的，她如果太严重一整天，她真的9成
都会变成是感冒。是那我不要让它变感冒，我就让它温温的，然后敷了一下之后，我就帮它换口罩，就让它继续保温。还有一个就是我之前不是有介绍，就是我家小朋友一定会喷那个有含碘的那个消毒药水，可是有时候老公他比较不喜欢，我就会说，那你至少睡前啊什么，你去用漱口水漱口，因为它感觉就是能杀菌。我觉得吴宝妈她的某一些举动还不错哦，我觉得某些算是加分的。第一个是虽然说她自己研发的 SOP 有一个，她是说弄这个温热的口罩去盖住我们的口鼻哦，确实很多人在那个温差瞬间变化，尤其是白天干燥的这个冷空气来的时候，它会让它本身的过敏的这个过敏性鼻炎的状态发作，所以它其实有一点，第一个是让它的嘴巴的温度跟湿度都还是在一个比较好的状态。第二个，其实有一些人比较容易感冒的人，确实在我们尤其冬天来的时候，我们发现当我们的体温瞬间的下降，或外面的室温瞬间下降的时候，我们身体的免疫力确实会比较低一点点。所以这时候，如果你可以把你的体温仍然保持在好的状况，这不只是对大人，对小朋友也是哦。我们不要让他一起来全身脱光光的，这时候他瞬间接触到一个比较寒冷的空气，确实免疫力会下降，就可能接下来会感冒。但是这个含碘漱口水还 OK 啦可是如果你说我们一般的漱口水啊，我们可以想一般漱口水它的比较好一点的漱口水，它确实会有一些可以抑制牙菌斑的成分，但毕竟它所抑制的这个菌还是以牙齿周边的菌为主，所以它的这个确实对感冒的一个预防效果，我们保持一个小小的问号。但是因为确实这些我们说漱口水里它有一些薄荷的成分或一些凉凉的成分，所以可以抑制我们一些喉咙痛的一些不适症状，但是还是属于偏短期的，一下子症状跟作用可能就没有了。真的是这样我觉得应该说我们常常在公共场合出入，然后你可能又要天天讲话，又常常跟人接触，所以很容易就会把病菌带回家。对，那小朋友你要照顾小朋友本来就已经很辛苦了，像如果连我们自己就是有那种感冒的前兆，就你在吞口水，感觉喉咙有点痛痛的，那个要赶快压下来。你说我前阵子就是我3个刚病完，然后换我了，然后那一天我记得是我做完活动回到家也是假日。然后我就吞口水开始有点痛，很小声的跑去跟我先生，那个我的喉咙好像开始有点痛了耶。可是那一天又假日没有办法，医生都在休假没得开，然后他就是在我们家附近的那个药房，就找药师推荐，然后那个药师就跟他推荐一个像喷雾的，然后它是含碘的，然后他在喷的时候，喷完之后你就觉得喉咙比较舒缓。然后就直接喷喉咙，对，他就说可以杀菌啊。然后后来那一天喷完之后，隔天起来就真的没有那么痛。小龙讲的那个含碘的成分，它确实有杀菌的效果，是不是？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经验去耳鼻喉科的时候，有时候医生会给你用一个咖啡色的东西喷。其实我自己以前以为是心理作用因为我真的弄完之后，我真的觉得我喉咙的感冒症状好像就比较缩短了。后来确实发现碘这个东西在一些实验上，它确实有它的机转是可以杀死细菌，也可以杀死病毒。那甚至有人去做一些回溯性的研究，去看说，发现说，假设我是一个免疫力比较低下比如说我住在加护病房，我住在医院里头，那我本身的这个免疫力比较不好，如果我在这一段时间内长期漱口含有碘的漱口水，连续2周的时间，他去比较2组的人，发现它确实可以让上呼吸道感染的机会下降。真的？对，那一定要特别提一下因为其实我相信很多人，包括是业务啦常常做柜台的人，常常都讲话讲很多，讲很多时候，你第一个反应都是觉得我喉咙痛是来自我讲话讲太多。对，真的就有人去研究急性的喉咙不适或喉咙痛，它有85到90%，它其实真的是有病毒已经潜藏在我们的喉咙，所以它就是一个感冒初期的一个表现。所以如果你在这个时间点你抓到了，你有警觉性的，这个时候可能比如说做一点比较好的预防，比如说像刚刚他讲那个含碘漱口水，或者是你去做一点保养，多休息多喝水，它可能这个感冒就会度过，就压下来。但是如果你就不管它，它可能就真的会变成真的感冒。用喷的真的还蛮方便的，喷那个2、3下，然后随身可以携带。对啊，它就这样小小的一瓶啊，然后你带着喷个2、3下，你就觉得比较舒服。我们要喷的话，那到底要喷在什么？因为我们都是直接对着。其实像如果是我们喷这种什么含碘剂的这种喷液啦我们不会建议说直接往我们的那个上面那个悬雍垂的地方喷，因为可能有些小朋友有些大人也会会出现呕吐反射，他可能就对这个东西的感官不好。我们大家可以喷在上软腭的地方，也就是我们上面的这个
后面的舌头顶端的后面的地方，往那边偏喷，让它顺着慢慢的流下去就好，所以不用正对着打开嘴巴直接往里头喷。所以小朋友也可以喷。其实我们还是建议大概6岁以上再喷会比较安全。那如果这样的话，我们可以把它当成预防嘛？就像漱口水，有时候其实也是预防。对，它其实基本上的角色就是在我们感冒的初期，当我们的病菌或者是病毒正藏在我们的口腔里头，正准备要刺激感染身体的时候，它做一个杀菌的动作，所以它确实是在我们的第一步预防的一个角色。对，那如果你真的是已经到达了我们所谓的真的感冒的时候，我们还是要回归正常感冒的一个流程。比如说第一个，提升免疫力，怎么提升免疫力？最简单的方式，多喝水。我们要知道，很多时候发烧感冒在一开始初阶可能只有接近38度，我们虽然体温只上升了1度，我们身体会自然的流失掉接近500cc 的水分。所以假设这个时候我们因为你食欲不佳，所以通常很多人都不喝水，就不吃不喝，你反而会让感冒症状更加恶化。再来多休息真的非常重要，因为睡觉就是我们提升免疫力的一个好方法。第三个就是可以多摄取一些天然含维他命 C 的食物。我们有时候感冒的时候，我们其实建议最基础你至少要给它200毫克的维他命 C。我们把它换成一个食物来讲好了，我们讲那个最丰富维他命 C 的芭乐，它的1/3就有145毫克的维他命 C。所以其实你只要吃1颗芭乐，或者是你吃一个奇异果，在这个感冒的时候，帮助我们的免疫力上升一点点，让自己的免疫力去对抗我们的病毒，其实就可能不一定要吃到药物了。好，别忘了订阅妈妈好神 YouTube 频道，还有按下铃铛，让你及时收看最新影片哦。想要看更多精彩内容，欢迎点选旁边这些影片哦。耶。